关于了解清朝人们的生活，最直观的方式就是通过照片了。今天我们便来通过一组清朝的老照片，看看清朝时普通人和皇家贵族有什么区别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浮生新说，如果你对视频内容感兴趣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一定要记得开启旁边的小铃铛。照片上最中间那个被人环绕着的女人，一眼便能看出是慈禧。看她高傲的神态吗？坐在最中间，其地位一目了然。这几位女子所穿着的便是旗头还有旗装，这些都是清朝时期最具有代表性的服装。清朝在服装上和前朝有很大差异，可能那时候满汉的区别真是如此之大吧。看完了女子穿着，再来看看男子的。作为朝廷官员，每个不同品级的官服细节上都有着细微的差异，但所用面料刺绣方式都是普通人羡慕不来的。而官员们连住所都由品级决定，小到有几间屋子，大到二十几间，就像照片里的院子，砖瓦铺地，绿植随处可见。就这些优势与福利，就足够让人们争抢着想当官了。封建社会一直有主人和仆人之分，他们不止在地位上有区别，在生活上更是如此。作为仆人，要时刻站在主人身边，以便于主人有吩咐的时候能够随叫随到。主人坐着，仆人只能站着。而在穿着上更是如此，主人家的穿衣风格可以颜色鲜艳，花纹繁复，但是身为夫人的仆人就只能素色了。是不是以为自己穿越了？其实不然，这张照片是清末时期的溥仪，在那个国家动荡不安，百姓流离失所的时候，他还能西装墨镜加身，优雅地安坐于此。也不知道当时的百姓如果看到他们的君主如此行径，是什么想法呢？好，正在后来的中国有更多的有志之士去拯救了。吃饭的时候，有人在旁边拉琴，有人把食物递到嘴边。曾经以为这样的画面只出现在电视剧中，但其实在真实的清朝贵族的生活中，这样的事情并不稀奇。有钱的权贵富商，哪个身边不是三妻四妾仆人环绕？再者，他们出入的也都是高档的酒楼，每人环绕的琴楼楚馆，享受的都是被人侍奉着的优越生活，如图这般也就不稀奇了。封建时期的大家闺秀是什么样子的？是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千金小姐，偶尔出个门，身边都是婢女丫鬟们扶着陪着的。她们穿着花盆底的鞋子，走起路来摇曳生姿，但凡是路程稍微远一点，必然是有人抬着轿辇的。富贵人家皆是如此，更不要提皇室众人了。后宫嫔妃们需要自己走很长一段路的情况，简直是少之又少。小姐们就是优雅地坐在轿辇之上，连给他们抬轿辇的人都有一对专门的人，可见着皇家生活的娇贵。读书学习文化知识，自古以来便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学校也不是现如今才有的，清朝时期就已经有了。许多年龄相仿的孩子聚在一起，由教书先生带着学习知识，四书五经、诗词歌赋。一个宽敞到能容下十好几个学生的教室，这不是普通人能进得了的学校，大抵都是家里的少爷们被长辈送来读书。好在他们也都算用心，在认真的学习，没有辜负家里人的期望。曾经以小脚为美，三寸金莲，可现在我们都知道，那是一种畸形的喜好，把脚掌从正茶昂的样子硬生生地裹成了那么小，该有多疼。但是这一家的女子皆是如此，可能她们自己都没有意识到脚还可以放任其正常生长。平常吃饭的时候，我们都会根据人数来决定这顿饭有几道菜，但是清朝末年的时候，普通百姓家
能够一家人安安稳稳地聚在一起吃上一顿饭，就已经成了一件很奢侈的事情。于是，图片中这一家人只见女子，未见男子，可能男子都在外劳作或在外打工吧，要么就是被充了军。一张小桌旁围坐六个人，却只有两道菜，还有一个孩子在嗷嗷待哺，其中心酸不言而喻。都说富家千金们，只要居于家中，便可享受安稳且幸福的生活。在外抛头露面的都是男子，但这件事情放在普通百姓中，却并不是如此。为了生活，有不少妇女都走出了家门，只为能够多赚一些钱。但年幼的孩子离不开人，只能待在身边，和母亲一起经历风吹日晒，感受生活的疾苦。现如今青楼妓馆已经不被允许出现，可曾经却遍地都是。但也并不是所有青楼女子都花枝招展，还有一种画舫上的船上青楼，图中便是穿上女子在整理床铺等待客人。还珠格格中有两个配角叫柳青柳红，他们为了生活在街上卖艺，这不是电视剧中虚构的，是真实生活中存在的。图片中这些人便是在卖艺求生，有的人选择模仿，有的人选择耍大刀，被围观的人笑着点评着，但他们无所谓，因为这是他们安身立命之本。生活的不易，只有体会过的人才能知晓。有的人年纪轻轻便已经在外打工，有的人虽为女流之辈，但也无奈走上街头，还有的人已过花甲，却还在外面靠着自己的手艺赚钱。图中的老人便是一个修脚的师傅，他对面坐着的是一个年轻人，这个时候也没有什么尊老爱幼的说法了，只剩阶级之分了。现在的人们做测试，看星盘，相信塔罗牌，这些虚无缥缈的东西，其实在清朝也有专门为人们测看命运的。这些能人异士，有人真的会点本事，有人只是支个小桌子在市井间赚些钱财，说些好话而已。少时看电视剧，最不能够理解的便是清朝男人的大辫子，后面那么长，前面那么秃，觉得并不好。长大了之后了解的多了，知道了他们的辫子不止长，而且不常打理，如图打理一次再重新编上，属实很不容易，于是更不能理解了。好在现在已经摒弃了这个传统。第二次鸦片战争中，英法军队兵犯北京，英法联军在北京城郊抢掠烧杀近50天，京郊皇家园林如圆明园、清漪园、静明园、静怡园、畅春园等均被付之一炬。光绪中叶，慈禧太后叶赫那拉氏挪用海军建设费2200,000两白银修复清漪园，1888年完成，基本上保持了原清漪园的格局，至此更名为颐和园。颐和园万寿山中轴线上的主建筑，呈对称排列，排云殿、德辉殿、佛香阁均为颐和园中的建筑精品。颐和园石舫又名清砚舫，取自海清和砚之意，建于清乾隆20年，船体乃用巨石雕成，全长36米。船上2层白色木结构楼房都用油漆装饰成大理石纹样，顶部有砖雕装饰，精巧华丽，是颐和园内著名的水上建筑珍品。在英法联军入侵时，舫上的中式舱楼被焚毁。光绪19年，按慈禧意图，将原来的中式舱楼改建成西式舱楼，窗上镶嵌5色玻璃，是园中唯一具有西洋风格的建筑。17孔桥，连接昆明湖东岸与南湖岛的一座长桥，清乾隆时建，是园内最大的石桥。桥由17个桥洞组成，长150米，飞跨于东堤和南湖岛，状若长虹卧波。其造型兼有北京卢沟桥、苏州宝带桥的特点。每一个时期，
都有其独特的历史，其存在必然有存在的价值，那是我们中华五千年的重要的组成部分，我们应该去多了解，才不负为一个中华儿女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收看。